最近这个浙江的这个温度啊，它已经降下来了啊，都没有那么高的温度了。然后各个退坑都已经开始放鱼了。我们今天来到了浙江宁波华家池这边，听钓友说他这边放了5000斤鲈鱼，所以我今天已经到了现场了。我今天一定要拔个100斤，我跟你说，不拔100斤我还不走了。然后我们拿一个这种小的铅头钩，然后再拿一点鱼啊，我今天用这个啊。 小剪子一定要备上。来，给你们看一下我今天用的装备。今天用的装备的话是一个阿布的 BF8啊，轴承和握腕线背我都改过了，然后这样子抛小饵的话会更稳定一点。杆子的话是用的一个RD681啊，今天用的是一个小的菜头，加上一个3.5克的一个铅头钩。我们今天来狂拔一下，帽子太长，太热了。OK， 来走，找老板去。 哎，你好，你是那个老板吗？对。那个今天钓鱼怎么收费的？428，4个钟头。428。那你这里面放了多少鱼啊？今天收费这么贵？刚放5000斤鲈鱼。5000斤鲈鱼啊？那哎，那他们很多地方他们女钓友不都是半价吗？你给我优惠一点，老板。优惠什么东西啊？不优惠的，不优惠。我们这边所有人都一个价。所有人都一个价？嗯。这女生也一个价，女生又钓不了多少鱼。那钓不钓到鱼是你的事情啊，关我什么事情？ 你都一个价格的，哪能给你优惠，给别人不优惠的？我不一样的。那行吧，那我钓上来的鱼都能带走了？能带的吗？那还回不回？如果要回给你的话，要回的话7块1斤。7块钱1斤啊？嗯、那行吧，那我转你来。行。嗯。收到了。好，转你了啊。嗯。那我那个就这边都可以钓的了。都可以钓，都可以，全塘都可以。啊？ 鱼货不拿钓什么鱼啊？哦，鱼货。好久没有盘老板了，今天怎么地也得下个狠手。反正是鲈鱼，我们先收一下边，先溜一下边。好久没有好好狂拔一下了，4个小时，100斤这个目标能不能实现？先找一下感觉。来了，哎，漂亮！哦呦，来，嚯！ 第一条，哎呦，我的天哪！你不要动啊！哎呀，这个吃巴掌的，哎，来，第一条啊，100斤，咱们努力啊！嘿，收面前啊，我感觉这个饵的克数还是有点轻的，还是要让这个饵到底，找一个有草的地方，我感觉会长鱼比较多。来，往这边，来了，哎呀！ 差点杆子给我勾断了，哎，来撒！哎呦，我的天哪！啊，来，继续啊！来了，哎！哎呦，我的妈！ 来了，哎呀，哎，给我收来，哎，进去，先不用拍，小心，你进去吧，我一个人钓。Bet you got nobody around to make your day better. Sun brighter, don't got too much time, so girl, let's run down one talk later. Put your pride aside and let me in. You know I got better sense. You so good at self-control, but maybe now it's time to change. I've been alone for so long, got the one didn't realize. Good wasn't good in the world till I lost one. Like from a night makes the whole world go by. Things I would get to feel your lips for the last time. 今天就安安静静的钓会儿鱼。哎，还蛮大的这个。
these occasions, let's work it out with me. I don't think it hurts to give another try on it. Ain't nobody here know you like I do. Ask all your friends if they know about your size of shoes. How you like to cry when you laugh, when you off the booze. I moved down the aisle, still remember. 算了算了，我不钓了，走了。那个老板，那个鱼还给你吧，我不钓了。那你才钓回来功夫不钓了？对，我不钓了。嗯，那鱼给你啊。啊？鱼你不回吗？鱼不回了，鱼还给你好了，我也不要了啊。那我先走了，没什么情况，就鱼不要了嘛，就给你了嘛。我先走了啊。嗯。